这块浏阳和平江交界的这块山地啊，这个项目叫做自在平江。我们当初设计的时候就是，一个山谷，这个地方很大，这个大概总体面积是6000亩左右，但是没有农田。你看这个外面的这个就是农田，其他都是山。那么这个山呢，是一座一座的山，山当中有一块很小的一条谷地，这个谷地不是平地，是从山上冲击下来，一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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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下来，一级一级，所以这个地方呢也没有办法种东西，并且这个地方呢，鼠害很厉害，就很多老鼠，所以呢农民在这里种东西都没办法生存，所以呢这块地方就基本上是一块废地。那么这个是村子的最后的一个房子，这是村子的房子，然后这个呢就是。一个祠堂，这个祠堂原来很破旧，这里有一个小小的水库，储了一些水，我们把它水库做高了一点，储了水，再做了一个水上的餐厅。所以当时我去，这个图是我在一九，呃，啊，这是在2014年我到现场去画的第一张图。当然我画的图呢，这个地方还有个入口，但是这个入口他们没有做。本来入口我想做成一个竹子的，结果他们没有做，因为这个地方属于村子，比较难做。那所以我们的入口在这里，这个地方分期呢，这是一期，然后呢这边是一个水上的一个餐厅，这个水上餐厅很大，这个里面是一个水库，可以坐船进去露营的，这个水面很近，餐厅都是浮在水上有船，那么这个要冲过这个。山谷的小路才能走进去，一般看不见这个餐厅。那个这个山上还有一个小亭子，这样的啊，非常漂亮，长满了桐树，花落的时候很漂亮。那么我们的做法呢，就是做成一个院落，这个院落是错开的，是个品字形，就是这是品字的顶，两个三个是品字形，上面一个小房子。所以我最初画的是个品字形，然后还有进来的还有一座，这座在一个石头的岩石上面，这里有块石头。这块石头就写着“自在平江”，所以如果我们进来的话呢，就从这里进来，经过这个山门，车就停在这里，这就是，办入住的接待中心啊，也有酒吧什么东西的，所以我给大家拍的就是这个部分，这就是原来的设计稿子。那么这个部分已经完成了，大家昨天看的我们这个第一部分就是这个地方，那么就基本上从这里进去，楼下办，然后上这个楼梯，上了楼梯以后呢，这旁边有个侧门。这就是第一重院子，也就是这个接待处的2楼，就是这一层的住宅。然后这里旁边还有三面的楼，这边都是接待用地，所以这样。然后再出了门以后呢，又有楼梯上去，有一个草坪，这个上面有一栋楼，是类似这个一般的员工宿舍这样的一个楼。然后呢，这边都是山，都是草。然后呢，这是一栋，这是我这次去住的一栋。这个楼呢，我住在下面，是一个日本式的。楼上呢是一个餐厅，那么从楼上走呢，又要从这里走，这里有这个院落的门，走进去这是另外一个院落，这个院落是封闭的，那么这是一个更好的楼，钟令昭先生这次住在这个楼，那么这个地方是个瀑布，瀑布是冲下来，沿着这个地方是一条水沟，大家可以看见，这是一条水沟，这个水沟的水穿过这个河，一直流到这个湖里面，所以这到处都有泉水，这样呢就完成了第一期，这个已经完成了，开始是。接客人呢，人很多很多，很难订到，因为一订就是一个院子，你看只有一个院，一两间房，第二个院，这一栋是单独的，上面又是第二个院，还有几间小房，所以事实上大概就是5、6套可以订。那么我们开第二期，其实在这个山上去，我们上面还有些别的东西，这个做好了我们再给大家看。然后到这里有一个三岔路口，那么在这个上面呢做了2栋。大概可以有8个公寓的这样的小房子，然后呢，在这边呢，就是一个书院呐，或者是禅修中心啊，这样的一个地方啊。